欢迎大家来到这里，共度一个畅谈文学的美好的夏日午后。在节目开始之前，我们要告诉大家一个消息，就是林鼎年先生因为没有及时拿到签证，所以无法赶上今天的活动。非常遗憾。我们也向在座各位表示歉意。不过林先生会以特殊的方式参与今天的活动。这会儿先卖个关子，一会儿大家就知道了。接下来我们请笔会的孙博会长致辞。孙会长是一名著名的作家、编剧，获得过不少文学奖，最近几年还开始玩导演。家中笔会是我们在枫叶国里的一个精神家园。孙博于2003年到2009年担任了6年的会长，曾经主持笔会会员6本文集的出版。2013年他再次出任会长，也就是说他前后已经有将近10年的会长的历史了，对笔会做出了巨大的贡献。有请孙博会长。这个希望大家还算满意。这确实是海外推广这个中华文化、中国文学，一定要有义务精神啊！我这没有义务精神，这个会就是不会很健康的发展啊！希望我们继续努力，大家这个一起来做义工，把这个推广中国文学、中国文化走向一定的高度。然后呢，我费几句讲一下我们这个加拿大中国笔会成立了20多年了。我也是中间加入的，这个当初还有很多故事，以后我们写加拿大笔会这个历史的时候还要写，非常精彩，很有悬念啊！我当初是怎么出来担任这个笔会的理事的，然后怎么担任笔会的会长的，然后过了几年我又出来，死不要脸啊！我又要出来，又不愿意担任的，当中都是值得这个海外华文坛这个珍藏的、思考的很多问题。就当时我怎么出来担任这个职务的，都是很多故事要讲。也许我以后会写长篇小说，写电视剧，啊，非常精彩的。啊，现在这里我再卖一个长长的关子，几年以后，这个笔会的各这个在这个目前呢，在全球的地位呢，这个是毫不谦虚的讲，是加拿大中国笔会是海外文坛的第一团队，全球任何一个城市。海外创作的东西没有跟加拿大的多伦多比的，多伦多是当之无愧的 number one 啊，我们有陈和、李燕、郑晓文，啊，还有袁志，还有这双语作家赵连，现在还有我们这个诗人张怡，他们有来创作的，还有散文大家西风，啊，还有人写电视剧、写电影剧本，就是我们很全面，拿中国的获得的文学奖项呢也是最多的。美国啊、纽约啊、洛杉矶、旧金山有不少好的作家，他们可惜美国这个人口太多，3亿多人口，啊，分散在每个城市，分散的太散了，就拿不出一个城市分多多的来比美，啊，所以我们知道我们这个笔会的这个在中国文坛的地位是有的，还能继续保持下去，还靠大家在座的各位呢，更多的华人作家拿起笔来创作，我是很鼓励大家创作。啊，现在暂时呢没有地方发表，没关系，我们网上先发表，啊，然后我们争取在网上和网下这杂志啊、出书啊，我们可以同步进行，啊，但是一定要是把心静下来，写出好的作品出来，啊，有的同学就是说你今天写了，你放在冷处理几个月，啊，可能去改一下，那你达到发表的水准了，不要担心，今天我写的东西很嫩，啊，还有得不到一定的水准，不要怕。啊，每个人都有这样一个成长的过程，就像小孩子一样成长的过程来的。啊，那我的这个今天的活动呢，我们是叫小小玲珑啊，我要的效果就是要爆满，啊，否则在海外这个华人搞这个活动啊，那坐了那个几百的场地，是站了20多个人不好看。我们今天拍的东西真的很好看，啊，我们坐下摆一凳，哇，海外华人文学这么旺盛的啊，这么多人来参加这个活动，是吧？并且我们今天还得很荣幸的，也不是我请的啊，是我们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驻多伦多文化领事韩宁领事，他之前打电话给我的，啊，我本来就不太准备请，为什么呢？因为夏天，他们这个领事的工作太多，太忙了，
我是出于关心韩领事这个角度呢，我说你就这次就不要请人家了，下下的爷爷的来了干嘛是吧？啊，然后他打电话说，我主动来了，啊，既然你主动来了，那我就请你讲几句。啊，其实我是在一个月以前看到了咱们笔会还有咱们孙博会长在媒体圈里面发的这个有关活动的一个消息吧，因为我是很注意浏览本地的这个社团文化活动的，可以这么讲，我当时跟孙会长说，我是第一个就是自告奋勇要求参加的活动，就是你们笔会的今天的这个活动。为什么这样讲呢？确实就像他说的，因为咱们大多地区的文化活动非常的多，我们住了有很多的平台跟机制都已经形成了，所以我们确实很忙，但是忙不是理由啊，因为这个就是中加的这个作家的这种交流的平台啊，我来了以后我就请教过，包括陈和老师，包括李燕老师，我们都打过电话，通过电话，我就在了解这块。其实我本人也是一个文学爱好者吧，一些就是像也有一些很有名的人，他们也创作了很多的很优秀的作品，包括嘉华作协他们自己也有一本刊物，他们也在印刷，也在发行。要加强就是作协的一个怎么样改革的这么一个东西吧，我看了其中有一条，就是要促进就是中外的就是作家包括那个文学爱好者之间的交流与合作，特别是要对就是我们咱们华文的作品优秀的这种作品的译介，要在这方面要多下功夫，也有很多的平台跟机制。我也很高兴地告诉大家，就是李燕老师呢，他已经邀请了中国作协，就是马上要在11号、12号要在温泉路搞一个交流活动。那我相信呢，就是这种交流的活动会越来越多的。那么我代表总文馆啊，我就是说大家需要我做什么哈，我也愿意力所能及的为大家多创造条件。所以我自告奋勇来了，我也在这儿自告奋勇地表个态。当然了，做到做不到，请各位就是监督啊。我叫韩宁，就是韩就是咱们大韩国的韩，宁就是安宁的宁啊。完了，我们总管文化组两位同志，我们有网，有一些就是像微信啊，像那个就是邮箱啊，公共邮箱，大家有什么需要啊，让我知道，好吧？谢谢啊，就这样，谢谢大家。加拿大博思教育集团总裁盛子阳先生致辞。好，谢谢。一来的话呢，在这儿首先作为我们博思教育的代表，非常高兴能够迎来我们众多的文学爱好者在一起欢聚一堂。那么客观的讲起来的话呢，我是一个呢非常虔诚的文学爱好者，但只能是一半。我这一半是为什么呢？只爱，但是呢并不好。这点还要感谢呢孙博先生家中笔会长期来呢对我在文化上呢借我书看，给我做指导。如果我有一点点进步的话呢，也得感谢一下呢家中笔会。但另外的话呢，也非常的荣幸，作为一名在社区里面的那么一个教育机构，能够呢在今天作为和365和家中笔会在一起主办这场活动，代表我们的学校的校长壮威廉姆斯先生呢，也对大家呢表示最诚挚的欢迎。再有一点的话呢，我也还想讲一下，也非常巧，这个文学的魅力太大了。这次活动呢，我很久不见的老邻居马老和孙老师，我爸爸都是孙老师的粉丝，经常看孙老师在《星岛日报》发的作品。谢谢您，孙老师，还有我的老朋友纪阳都在这边。在这儿的话呢，充分体现出来这个文学的魅力。刚才呢，孙总比较谦虚，说呢场地小，显得比较爆满。但是呢，我有一个非常坚定的信念，就是场地再大也可以同样爆满。因为有家中笔会，有365一起，我们愿意呢今后长期对活动的做出支持，做出我们一点微薄的贡献。在这儿呢，最终祝愿大家身体健康，我们在共同在文学领域里边在一起享受前进生活。谢谢大家。下面呢是到了该揭谜底的时候了，我们现在先放一下零零年先生制作的视频。加拿大的各位文友你们好，我是江苏太仓的作家林炳年。首先向各位抱歉，
本来今天我应该与各位一起在多伦多参加中加作家诗文朗读会的，但签证迟迟没有下来，只能改期。据说今年是加拿大建国150周年，今年暑期想到加拿大的爆棚，而领事馆的工作人员他没有加班的习惯，致使本来半个月可以签出来的积压了很多，办理加急也不行，我也没有办法，抱歉抱歉。自董卿在央视主持朗读会以来，朗读这个形式在中国非常的火，也许中加作家诗文朗读会在海外不是第一场，但至少是走在头里的。中国与加拿大的文学组织携手合作共同举办，可能是第一家，值得祝贺。近几年中国国内的微型小说、小小说大奖赛、征文等很多，欢迎各位加拿大作家参与。这个仅我策划参与的操作的这个梁羽生杯全球华语那个武侠微型小说大奖赛，温瑞尔杯世界华文武侠微型小说大奖赛，太仓杯全球华语法治微型小说大奖赛，光辉奖世界华文法治微小说征文，太仓杯廉政微型小说大奖赛，江南杯美食文化征文等等，多有多位加拿大的作家诗人参与，并且有获奖的，有作品收入选本的，也使我认识了更多喜欢微型小说的加拿大作家。微型小说、小小说、微篇小说都是指1500字左右的小说，一般不超过2000字，已被认可为小说的四大佳作之一。中国作家协会的鲁迅奖已经把这个奖项列入，已经把这个文体列入了。我算是全世界写微型小说最多的作家，所以在微型小说创作方面我还应该有一点发言权。以我的创作实践，一篇小说一般的写到1500字左右才能把故事写完整，把人物写出来，少有这个篇幅的就很难构成矛盾的冲突，很难有高潮。创作过微型小说的应该都是有这个体会的。古人说凤头熊腰豹尾很有道理，就开头这个口子一定要小，内容要扎实，结尾要精彩。用我们的专业俗语就是气口要小，背景要大，开局要深，内涵要广。我想多写多看一定会有会有悟到创作的真谛的。林女士来朗读林先生的一个作品。王女士毕业于北京大学中文系，是一位资深的媒体工作者，多次在华人社区的大型活动中表演节目，有请。今天特别高兴有机会呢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文学的一种享受。我现在给大家朗读一首林敏年先生的微型小说，叫最出名的一男一女。某电视台文艺节目的主持人向六位嘉宾提了这样一个有趣的问题：当今世界上，你认为最出名的一男一女是谁？第一位嘉宾不加思索地说：金三胖与朴槿惠。第二位嘉宾十分肯定的口气说：美国的特朗普与希拉里。第三位嘉宾想了想说：阿里巴巴的马云。顿了顿又说：那女的就林志玲吧。口气多少有点勉强。第四位嘉宾憋了半晌说：俄罗斯普京大帝与英国女首相特里莎梅。第五位嘉宾脱口说道：电视剧《人民的名义》编剧周梅森与……可语了半天，急得憋红了脸，终于说道：对，央视朗读者主持人董卿。第六位嘉宾犹豫了一下，不很肯定地说：日本的安倍与台湾的蔡英文
然而，没有一位嘉宾的回答让主持人点头。主持人转而问现场的来宾，来宾的回答就更形形色色了，涉及的名人有健在的，有故去的，有外国的，有中国的，有正面人物，也有反面人物。男的有本拉登、斯诺登、杰克逊、乔布斯、索罗斯、霍金、薄熙来、周永康、金正男、张艺谋、王宝强、郭德纲等名人名流大牌大咖。女的有英国伊丽莎白二世女王、德国总理默克尔、米歇尔奥巴马、琼瑶、邓文迪、郎平、刘晓庆、章子怡、范冰冰、冷冰冰、董明珠等时常占据新闻版面的名字。可惜主持人依然不置可否，似乎在等待着更让人期待的答案。这时有一位五六年级的小男孩有些羞涩地说道：“是不是伟哥与伊妹儿？”主持人一怔，随即有人鼓掌，随即现场掌声四起，掌声呢？谢谢大家。茶够，石老爹喝茶喝了大半辈子，喝出了独家的怪论。茶垢，茶之精华也，故而他的那把紫砂茶壶从来是不洗也不擦的，他常年拿在手里摩挲，这个壶身油壶锃亮，纸盒里透亮。揭开这个茶盖，里面的壶壁发褐色，发黑色，那厚厚的茶垢使壶身瘦了一个天地。莫看这把茶壶其貌不扬，邋里邋遢，却是石老爹的第一心爱之物。他从来不许别人碰一下，更不要说喝这个壶中的茶水了。据说这把壶传自于石老爹祖上有位玉璧钦点的状元之手，更有一说，若此备考，即这把茶壶啦，有一个特点，与众不同。其一，任是大暑天，这把茶壶所泡的茶，遇整日后原味，隔暑夜不馊。其二，这里如果没有茶叶，因为它的茶垢比较厚，白开水冲下去照样水色如茶，其味不改。石老爹曾不炫耀地说过，如此丰厚的茶垢非百年之积淀焉能得之，壶千金可购，垢万金难求，此壶啊堪称壶之翠，不自保。石老爹喜欢坐在那把老式的黄花梨的太师椅上，微眯着眼睛，轻轻地夹上一口，让那苦中令甜的液体顺着这个喉咙慢慢慢慢地滑下去。他悠悠然地品着，仿佛在体会着过硬之精华之韵味，简直到了物物两忘的境地。去年夏天，石老弟在上海工作的小儿子带了放暑假的女儿青青回老家来探望老人。青青读2年级，
长得天真可爱，史老爹一见这天使般的孙女，自然是高兴不定。他实在是太喜欢这个孙女了，竟破天荒的让这个孙女呢喝一口这个茶水。哪料到这个亲戚一看这把茶壶这么装啊，连忙说：“哎呦，爷爷，你太不卫生了，我不喝，我不喝。”爷爷笑笑说：“你不喝，我喝。”第二天一早起来，史老弟呢照例又去拿这个茶壶，他每天早上要喝的，但是不看还好，一看他的两个眼睛就马上就发着发定了，腮帮子这个肌肉啊抖个不停。怎么回事啊？原来他的孙女亲亲把这个茶壶里面的茶垢啊全部洗得干干净净，百年茶垢荡然无存。他将了半箱以后，史老爹突然发出撕心裂肺的喊叫：“还我茶垢，还我！”一下子就昏厥在地。这个金青青呢又惊又怕，委屈的眼泪哗哗哗的就下来了。一阵忙活以后呢，史老爹的儿子呢就赶紧用这个茶壶呢泡了最好的茶叶让史老爹来喝，小心翼翼地端到史老爹的面前。恍恍惚惚回过气来的史老爹一见这把紫砂茶壶，就像一个落水的人抓到一个稻草一样，救命稻草，马上抢过这个紫砂茶壶，紧紧地贴在胸口。许久他眼神迷离地又这样加了一口，但是哪晓得这个茶水刚刚入口啊，他那个噗就吐出来，眼神一下子又黯然下去了，手也无力地垂了下去，面色如灰。这听到他声若游丝，喃喃地说：“博士这位，博士这位，博士这位。”忽然间，杨明条看见了地平线上浮现了一座金碧辉煌的城市，但这不是一座和平的城市，战争正在降临。蓝宝光的母亲收住了马，和杨明条站在同一处悬崖上，看着这座城市外边平原上布满了军队和战车，杨明条突然明白过来，这就是那牧野之战。周武王带着800诸侯讨伐纣王帝辛，纣王亲率所有的军队出兵牧野拒敌，决战即将开始。杨明条看得触目惊心，连绵的篝火映红了黎明前的夜空，战士的喧嚣，战马的嘶鸣，声音响彻大地。放眼看去，淡淡的晨雾飘散在原野之间，枯草上凝结着闪亮的露珠。当天空显出幽蓝的黑暗，双方的军队列阵完毕。周武王这边的军队总共45000人，商王这边的军队则多得像海边的沙。周方军队列成方阵，向殷商毛和戟组成的丛林冲去。三分戟卫水亚衣走在前列，冲向商军，等待的他是商朝大军中央战车中戴着面具和盔甲的帝辛王。周方的军队的前锋在迎着商朝的大军时，因为紧张而脚步放慢，后边的军队不断拥挤上来，盾牌相互碰撞挤压，每走几步就要停下来重整队列。前方的敌军的面目越来越清晰，紧张的气氛骤然加剧。周方的联军因步调不一致而无法向前挪动脚步，就在这紧急的对峙危机之中，
周武王方面的一队战士挤出队列，向殷商军中冲去。带领着这支骑兵走在最前面的是年过七旬、老谋深算的姜太公吕尚。这个时候，他不再是个运用谋略权术的智者，而像一个冲锋陷阵的勇士。他像一头巨鹰，盘旋在战场空中。在他面前的商军队列瞬间解体，变成了无力抵抗的混乱人群。周武王的部队旋即发动总攻，350辆战车直冲商纣王的中军王旗，商朝军中大败崩溃，一片混乱。殷商城开始燃烧，瞬间化作一片火海。周朝的军队开入城内，逢人便杀，见人就砍，顷刻间朝歌城血流成河。纣王在逃回城门之后，披上了御衣，登上露台，开始自焚。周武王赶到，对着他的尸体射了3箭，用黑色大斧砍下他的头颅。周武王然后赶到纣王的宫殿，看见纣王的两个妃子已经上吊身亡，对着他们的身体各射了3箭，用黄色大斧砍下他们的头。所有的宫殿都在焚烧，那火势烧起来那么壮观，火焰高高的冲上天空。杨明超发现火势这么壮观的原因之一，是因为天空暗淡下去，太阳正在被一个黑色的影子慢慢吞噬，一点一点，只剩下外沿的一道金边。他突然明白，这是发生日食了。遭受毁灭之灾的城市显得明亮无比，而天空则是黑色的。杨凌条并不怕黑暗，因为每个夜晚都是黑暗的。但中午时分的天空的黑暗，还是让他感到巨大的恐惧。就在这个时候，杨凌条看见了西边那黑暗的天空上有一组极其明亮的星，其中一颗大星像钻石一样发亮，星座的右方正是那处于日环食状态的太阳。那不正是一国三折画中所画的情景吗？杨凌条一眼就认出这一耀眼的星是半人马座阿尔法比邻星，不会错，就是半人马座阿尔法比邻星。他在紫金山这段时间已经熟悉了地球上所有能看见的亮星图，然而突然他发现要记住这个星座的名字是那么的困难。他记忆层面似乎有一种反记忆物质在活跃着，使他的记忆像风中的流沙一样，刚刚写下马上就消失干净。他想掏出口袋里的笔记记下这星座的名字，可是他发现自己的手根本就不存在，他唯一还可以利用的就是思维。杨凌条知道他必须集中心智来记住这个星座的名字，还得找到联想的办法，在记忆消失之后可以通过联想的办法把失去的记忆找回来。他告诉自己是骑着白马来找这座星座的，他和蓝宝峰的母亲合骑一匹马，所以他骑的是半匹马，半马半人马。他极力的和遗忘抗争着，这个联想的方法终于让他在记忆里刻下了一道痕迹。殷商城像一个烧透了的灯笼正在塌陷，巨大的火焰形成的气流旋转成一个漩涡，差点把他和蓝宝光的母亲的马卷了进去。蓝宝光母亲及时的一提缰绳，白马猛然间跃起，钻入浓浓的云雾中，周围顿时变得清凉。蓝母通过意念告诉他，现在他们要离开这里去另一个地方。
在接下来的时间里，杨凌条看不见身边的任何东西，只有浓得化不开的云雾在身边急速流过。这样的飞行持续了很久，慢慢的，云雾变得淡薄。杨凌条再一次看见地面的景物浮现出来，森林、河流都不见，鸟瞰之下全是无尽的荒漠。荒漠中有一座圆形的山，杨凌条觉知着环形火山，环形山是个火山口。此时山下的白马正朝那火山口降落，他们降落在一处悬崖的断口上，这里还处在黑夜，一轮皎洁的明月照在这个荒凉而神秘的高处。我们为什么要降落在这里？杨凌条问。你看看前面，有个人坐在那里，他就是你的朋友大犬，他一直在这里等着你的到来。兰姆指着悬崖的高处说。杨凌条顺着他所指，看见了那月光之下，有个人坐在悬崖之上。他穿着一条黑色的长袍，披着一头银色如雪的长发，他的脚边摆着一陶罐的清水，满盈盈的闪着亮光，看起来永远不会干涸似的。也许眼睛失明，耳朵也聋了吧？他一动不动地看着月亮，对闯入者的到来没有一点反应。他在这里已经3000年了，一直就这么坐着。他因为脚边有这一陶罐的水可以喝，所以不会死去。兰姆说：“我知道这一罐陶水的来历，他是不是在他送给晚秋巫女逃出殷商城时，在天泉水集下来的那一罐水呢？”“正是那一罐水。”兰姆说道。那一次，他本来可以和晚秋巫女一起逃离殷商城的，到南方的大地上去过自由快乐的生活。可是他最后还是选择了祭祀和铭刻，选择了他保管的商朝卜辞甲骨档案，选择了要忠于真卜祭祀的职守。他没有和巫女一起逃走，而是回到了殷商城内。不是这样吧？他没有和晚秋巫女一起逃走的原因，是因为他拿不到那2个小时的令箭牌。他要在不到半个小时的时辰之内回到殷商城内，要不然的话，城内的追兵就会来追捕他。所以，为了让巫女逃走，他只得回到城里。杨凌条纠正说：“杨大人，这一次你可没有说对。虽然你有极其丰富的想象力，虽然你几乎已经和大犬心灵相通了，然而在最关键的一个问题上，你还是犯了错误。在你的小说里，你把大犬没有跟随晚秋巫女一起逃走的原因，说成他拿不到那两个时辰的令箭牌，但实际的情况是这样：大犬是那个时代的占卜和切客大师，是最为忠诚的真人，他的灵魂已经和占卜、祭祀、契刻、甲骨融铸到了一起。他没有力量为自己心爱的女人而抛弃一个真人的责任。因此说，大犬对巫女所说的因为令牌的关系不能和他逃走是一番谎言。后来所受的精神痛苦也远远超过了你的想象。啊，原来是这样，你说的对，大犬是个极其忠于职守的史官和真人，他的内心之处有苦闷，我从他后期的切刻中可以看出。杨凌条说，他的内心一直没有得到安宁，一直在为自己没有跟晚秋巫女的逃亡而责问自己。他一直在这个悬崖上向天空眺望。
这是个无法解开的难题。设想一下，如果大权当时选择了和晚秋巫女一起逃亡，而舍弃了他自己的真人史官的责任，那么他现在会不会仍然在这里自我拷问呢？一个可怜的人一直站在悬崖的边上，仰望天空，日月星辰交替，内心不停地想着，是逃走还是坚守。就这样过了3000年。去国经年，数十载的春秋，稍纵即逝，万秒钟而老。今天的祖国已渐趋生疏隔膜了。离开了那片土地，视野可能开阔了些，但我们也缺少了扎根那块土壤才能产生的深度与厚重。近年来，我读到国内一些作家的作品，深受震撼。他们深刻地反映了现实社会中亟待解决的问题，芸芸众生的无奈，良知者悲天悯人的情怀。比起这些植根祖国大地，凭着良知为百姓呼喊，踏踏实实为他们做点事的作家，我常常感到我们海外作家的作品大多流于肤浅，从分量上很难跟国内一流作家相提并论。已经成为局外人的我们，在写今天的中国，难免会落入20世纪80年代外国人写中国时的走马观花、肤浅偏颇。如果依然停留在发掘熟悉的历史记忆的层面，是或咀嚼别人嚼过的馍，似有背负新诗强说愁之嫌，令读者生厌。如何拓宽新的视野呢？王国维在《人间词话》中提及的人生必经之3种境界，似乎也适用于海外写作者。从回首熟悉的故园往事，到描述艰辛的异乡开拓，尘埃落定之后，我们中的不少人自然而然地步入了新的佳境，对东西方文化价值观进行比较思索，探寻人类命运的异同。我是一个执着的理想主义者，当周围的人们或真或假都极左的时候，譬如在文革那个年代，他们都觉得我右的发傻。大家可能知道我以前讲过，对吧，在1974年批评批孔运动中，我提出来为什么要批判孔老二，结果成了全团1000多人我唯一一个提出来的，遭到了这个批判的一个靶子，所以我右的发傻。而当人们都变右了时，譬如眼下人们对物欲和私利的崇尚，又会觉得我左。有国内来访的共产党员曾经直截了当地斥我极左，只因我拒绝和他一起贪婪。殊之，我其实一直未变，只是世道变了，且多数人喜欢随波逐流，趋炎附势，因此跟着变罢了。抵御诱惑，独善其身，并非难事。我对东西方世界都采取了冷静审视的目光，如实地描写自己所熟悉的环境，希望通过笔下的客观呈现，警醒民众的思考，推动社会的进步。我坚持写作者的心灵要坦荡，情感要真实，不玩弄花招，不讨好市场，不追逐名利，不出卖良知。尽管这样做会受到评论界的冷遇，虽然身在西方并与主流社会就业，我依旧保持了从故土带来的勇气，直面人生，从不忌惮会否因为病理之说而冒犯了谁，从而遭受攻击、污蔑乃至疯狂的陷害。所幸我周围的同事和朋友们多为正派的知识分子，我的坦诚与信念赢得了更多的尊敬与关爱。
我在加拿大30年，入过地狱，也上过天堂。这些经历都幻化为可贵的资源，赋予了我创作的灵感。华铁路大学瑞纳森学院对我的厚爱，免除了我的后顾之忧，使我这些年来能够有充足的时间和精力去思考与金钱无关而与人性有关的一些问题。这本新书收集了我近年来的一些中短篇随笔，继续了我在致力于推动中国文化与世界交流方面的种种反思，以及多姿多彩的异域生活。史书天涯通过我对一位加拿大老人比尔·史密斯的采访，揭开了一段被遗忘的历史，解读了英雄人物作为常人的情感世界，还有他非凡的理想情怀的源头。小红鱼儿，你在哪住？是另一篇，继续了我从80年代留学初期便开始的与名义氏家族几辈人的交往。OK， 他刚才谈到甲骨文这个哈，名义氏。我呢是留学的第一年，就跟名义氏的儿子明明德偶然被上帝安排在一起吃饭，他坐在我旁边。待会儿给大家念那段，算刚才我突然灵机一动，我得给大家念一段啊，这个太有意思了。有没有上帝的安排，我都不知道怎么会发生那些事情。OK， 这一独特的加拿大基督教传教士家庭与甲骨文考古研究，以及中加两国外交史上千丝万缕的牵连，为我们提供了对人类文明新的审视角度。现在呢，我就给大家呢，如果还有时间的话啊，我不知道我是不是占了别人太多时间，有没有？还有吗？我还有几分钟，还有没有？如果有我就念啊。如果有我就给大家念两句，就是啊，这样吧，我各念两句，我只念几句哈，我不能多念啊。尺素天涯呢，就是刚才说的这个呢，为什么我要念尺素天涯？因为这是我出国30年来哈，我在头几年的，在20年前在加拿大一下得了3个大奖哈，天人交馅饼，我不认识任何人，对吧？我一贯平常，我绝不讨好任何人，不去认识任何人，所以30年来呢，在中国唯一的第一个奖就是在半年前哈，上海市是新闻叫什么新闻奖哈，第上海的新闻奖，然后呢他说很难，我还说是吗？我说是什么有什么奖？我不知道啊，证明高德很难得。我说是吗？我说我没有什么呀，不认识那些人怎么会得个奖呢？说明中国现在习大大上台以后啊很好，就是呢反腐在进行中啊，所以呢说呢贪官污吏得到了惩罚，连我这种从来不运作的人也竟然得了个奖哈，没想到。 OK， 他说啊，这开头这么开头，赤足天涯，白求恩最后一份情书啊。当然我母亲非常美丽，这是公认的。哦，他们俩的关系是谁追谁呢？我想还是白求恩更主动吧。这是关于白求恩的啊，开头。然后呢，我再给大家刚才说了，我其实因为呢提到这个谁，这个陈和在提甲骨文那个事儿哈，我在想到那个，哎，我应该告诉大家很有趣的一个，我怎么跟那个名义氏认识的。小红鱼，你在哪住？有个女孩说，她暗恋一个男生许久了，却不敢向他表白，生怕被拒绝时的尴尬，该当如何？我告诉他，无需犹豫，直截了当向对方表白便可。既或难堪，也仅为一时之欲，却免除了日后无穷尽的懊悔。与甲骨文专家名义氏的后人的往来交流，便是令我追悔莫及的一桩往事。1988年夏季，我到加拿大求学第二年，曾参加在温莎大学校内举行的加拿大皇家学术研讨会。闭幕式招待晚宴上，我被安排在一位年约七旬、鹤发童颜的白人老者身旁就坐。我不知他姓什么名谁、身份地位，仅礼貌的点头致意。然而，当桌上摆出一大盆热气腾腾的什锦炒饭时，老者却突然用中文轻轻对我说道：“蜜不好，翅不薄，免试才能吃得饱。”不禁愕然，老者那一口惟妙惟肖的河南乡音即可乱真。那句幽默的调侃更是画龙点睛，中午三分地展示出老者安熟还是阴熟，请教中原文化。文革期间 ，OK 不提 ，OK 再见啊！我就是在这样一种场景下认识了名义氏的儿子明明德大使，他是首任驻中国大使。OK，
样子。然后我当时来加拿大第一年留学，竟然被安排在他身边吃饭，我是有眼不识泰山哈、啊。直到他说了"蜜不好吃不饱，年事才有柿子慌"。OK， 再见。Spira tantu sentimento come il tuo di diamante che c'è dato fare su una guarda qua di scucciardino senti se sti sciura l'ance nu profumo sopino dindo cora e se ne va e tu ti già partio da lontane da su cora della della dell'amore ti rio cuore no torna荡漾，是无限无界幻想，起风狂令人神往，仿佛沉醉入梦乡。回家的路总是漫长，从多伦多出发，经过13个小时的航程，再搭乘2个小时的长途汽车，终于抵达中原的一座小城。我已疲惫不堪，更不堪的是对别样重逢的期待。我走进家门，迎面撞见照片上风华正茂的父亲，浓黑的发是青春见证，鼻梁挺直，正如他的个性。而他的眼神穿越岁月的雾霾风尘，明亮坦诚。照片下是他留给我的全部遗产，大约3000册书，他们立在质地不同的书架上，却拥有同样静默等候的姿态。在那一瞬，满屋的窗户似乎轰然洞开，跨洋过海的狂风撼动我的心树，摇落一地哀伤的果实。上一次回家是在1年多以前，父亲在尝试了多种疗法后，仍勇士般的与癌症对峙。谁料到在我离开后不到2个月，他竟在死神面前折戟沉沙。我身居万里之外，
几乎每天都会有表面上与他无关的细节引发我的联想。仰望太阳悬在一碧如洗的天空，想到他再也感受不到温暖的阳光，眼中开始落雨。电视里播放陌生人去世的消息，会为从未谋面的死者儿女难过，因为深知丧亲之痛。创伤被时光的白纱布潦草的包裹，此刻面对父亲的遗像和他多年的收藏，怎么躲得过撕心迸裂？父亲的照片是黑白的，摄于上世纪50年代，那时他正在读大学中文系，文采出众，担任学生刊物的副主编。他发表过一些短篇小说，甚至荣获省级文学奖。不久在反右运动中，他因说了一句老百姓粮食不够吃的真话，被定为右派言论。他毕业后自愿到东北边疆小城教中文。命运似有一只冷酷的手指，在神秘的点册上轻轻一拨，就把他的名字划入阴影档案。在后来的20年里，始终不肯放弃对他的折磨。他怀着对文字的浓郁热爱，凭着古典文学的丰厚底蕴，在业余时间把《爱子杂说》等多篇文言文译成现代文，并寄给了史学家吴晗先生，得到了赞赏和推荐。文革伊始，吴晗先生惨遭迫害，父亲因与他的书信往来被定为黑帮分子，被红卫兵剪成阴阳头，脖子上挂着大黑板，在全市大会上挨批斗，站在卡车上游街。他的新鲜出炉的小说集被送回印刷厂打成纸浆，同时被打碎的还有他的文学梦。我出生那天，他正在被关在牛棚里反省罪行。他请看守带一张纸条给我的母亲，上面写着给我取的名字，小文，通晓文学。他是以我的名字寄托他的文学梦想啊。我慢慢地拂出一排排的书籍，书籍上似乎还有父亲的温热。上世纪60年代，父亲被发配到东北边远的小山村劳改，把我背到那里，寄养到一位农民家里。一年后，他又背我回城，把我送到了姥姥家。他的脊背是我童年的摇篮。他在农场里种地、赶车，7年后才回城，仍被剥夺教书的权利，只能在学校的工厂里打杂。1976年夏天，他因涉嫌右倾翻案风蒙冤入狱，险些被判处死刑。在他坐牢的那些日子里，我被邻居唾弃，被同学弃污，一个人活在小屋里读他的藏书，以文学的烛光抵抗生命的黑暗。在过去的20年中，每次我从国外打电话，父亲总是兴奋地报告他买的新书，具体在哪座城市的哪家书店。书和酒是他平生的两大嗜好，他在书的清醒与酒的混沌之间摇摆了大半生。这次我才领悟到，他因一连串的悲剧遭受精神伤害，期望从酒中得以逃避。也许只有书才是他横渡苦海的帆船。我决定从父亲的藏书中精选出几箱，海运到加拿大。这些书随着父亲辗转过多个城市，又将随我开始新一轮的迁徙。没有了父亲，家就失去了从前的深沉含义。我能做到的只是带走一些书，
留存生命的记忆。可这选择是多么痛苦和艰难的过程啊！翻开每一本书，都有数不清的仓颉创造的精灵跳跃出来，使世界霎时变得不同寻常。在2005年回国时，我带走了24史的前20本，这一次把后面的46本装进了纸箱，从此至少拥有了历史的完整。父亲说过，每个人都要学习历史，尊重历史。我找到了罗曼·罗兰的《约翰·克里斯朵夫》。多年前，当我开始攻读世界文学专业的硕士时，父亲就开始收藏外国文学作品。他知道《约翰·克里斯朵夫》是我最喜欢的名著之一，居然一口气买下了3个译本。作品扉页上的那几句话总能引起我的共鸣：曾经孤独，曾经痛苦，曾经流浪，曾经创造。我看到了自己写的几本书，那些在异国的寒冬依靠书中文字取暖的日子，又在记忆中踏雪而来。父亲在我出版第一本小说之后，兴奋地买下100本，送给他的老学友们，似乎向他们宣告，我承继了他对文学的拜谒和对文字的热爱。他的文学梦如凤凰涅槃，死而复生。我慢慢地取下2部装帧朴素的高考文言文辅导书，那是父亲编著的。几年前，当他得知自己患了不治之症，不顾亲人的反对，抓紧分分秒秒写书。他执教将近半个世纪，决意把中学语文教学经验留给后人。他不会用电脑打字，只能用手写。在初稿写就后，反复校对了5遍。我难以想象他在接受化疗理疗期间是怎样坚持工作的。这2本书总共不到600页，但蓄满意志的力量在我的手上重若千钧，使我从此在写作中再不敢轻言放弃。我的目光被普希金诗歌集吸引了，翻开封面，就如开启岁月的音频，再次置身于熟悉的场景。多年前，父亲站在四壁皆空的小屋中，慷慨激昂地背诵纪念碑。我为自己建立了一座废人宫的纪念碑，在人们通向那儿的地方，青草不再生长。他抬起那颗不肯屈服的头颅，高耸在亚历山大的纪念石柱之上。不，我不会完全死亡，我的灵魂在遗留的诗歌当中将比我的灰烬活得更久长，逃避了腐朽灭亡。我将永远光荣不朽，直到还有一个诗人活在月光下的世界上。父亲没有成为诗人、作家，但他得到了众多亲友和学生的爱戴，而我朝朝暮暮用回忆的笔，在无形中写下他生命中一个又一个篇章。如今他的传记在我的世界里铺天盖地，在我们的心中耸立着一座专属于他的纪念碑。几个月后，父亲的书被运到了我在多伦多的家里，我无法立即整理，不是因为体力不支，而是因为心力不足。书箱里似乎盛满了忧郁的雾，一旦被打开，心就会被重重笼罩。
我面对一片纯个人的精神空白，只好在书桌旁坐下来写作。父亲临终时怀抱诸多遗憾，其中之一是不能读到我的更多作品。只要我动笔，他的生命就会延续。虽然写的故事与他的经历无关，但他常是我想象中的第一读者。我请人定制了立木的书架，还装了灯，终于把父亲的书一一整齐摆了上去，郑重地如主持一场宗教仪式。我与父亲阴阳两隔，但我在许多本书上发现了他的注解、指纹。在传说中，巫师被逝者的灵魂回家，与生者交流。这些书是从群结队的巫师牵引我与父亲展开无倦的灵魂对话。于是在喧嚣的城市，我拥有了一小片安宁的净土。我身居非中文环境的异国，在业余时间用一支不屑的笔画一方精神清谈，林根自植，是深情的兰花在水中四季绽放。也许我和千百位海外写作者一起背载中华文化遗产，永远行走在回家的路上。正建立一座非人工的纪念碑，以文字唤醒人们善良的感情。谢谢。外语系博物馆的缪斯们，多年以后，奥雷莲诺上校站在行刑队面前，准会想起父亲带他去参观冰块的那个遥远的下午。这是哥伦比亚作家马尔克斯的魔幻现实主义巨著《百年孤独》的开头。2017年3月13日，坐在洛杉矶西好莱坞地区街头一个略有些吵闹的星巴克咖啡馆，我也想起了1989年夏末的一个下午，与刚刚入校的外语系同学一起，在午后仍有些毒烈的阳光中，我们列队走路去参观开封市博物馆。外语系的四年本科时光像极了那次博物馆的参观，因为在许多意义上，外语系就是一个聚满了宝藏的博物馆。博物馆的英语 museum 源自古希腊语中的 musician， 意指一个供奉缪斯之所。在我们外语系也是颇有几位缪斯的。刘继俊老师是我们89级1班的班主任，教我们综合英语，当之无愧是我们的缪斯。那时候刘老师自己刚刚研究生毕业不久，对我们要求严格极了。记得当时我们的课文分 text A and text B， text A 呢刘老师精讲， text B 要我们背诵，刘老师会严格检查我们的背诵。我们宿舍的同学因此常常早上5点就起床背书。如果说自己现在还算是一个不错的英文教师的话，那我要说是刘老师的精读课堂最早教会了我怎样学习，怎样教学。刘老师备课认真极了，上课所举的例子都非常经典，比如刚才我读的那段百年孤独的这个开头 Many years later as he faced the fire and sword, Colonel Orlando Blander was to remember that distant afternoon when his father took him to discover ice. 最关键的是作为精读老师，
刘老师上课废话很少，而且用词极为讲究，使得我们在听课过程中很自然地纠正了自己的发音，拓宽了词汇的理解，加深了文化的体验。对于并无多少英语环境的80年代末的外语学习者，刘老师的精读课为我们这些英语专业的入门者提供了一个近似博物馆的英语神庙，在里面我们初尝了英语文学文化的魅力和唐傲。刘老师可不只是言师，他还是我们的好哥们儿。记得当时每年冬至，同学们都在教室包饺子聚餐，这种时候刘老师总是变身刘大厨，好哥们儿，与我们同坐同吃同唱同闹，那些场景至今仍是大学生活记忆中最温暖的片段。我们上大学那会儿，河南省刚刚开始举办大学英语演讲比赛，第一届大奖的得主是我们外语系87级的张燕同学，1992年是第二届。经过系里的选拔后，我与现在美国的苏晓光同学代表河南大学参加了专业组的比赛。在准备比赛的过程中，我们幸运地得到了外语系两位大神级的缪斯，王宝彤教授和徐有志教授的指导。王宝彤老师曾担任 BBC 的播音员，徐有志教授则是著名的美国文学研究专家。两位老师从语音、语调、仪态、修辞、应变等方面的专业指导，使我的英语水平有了质的飞跃。没有两位老师的悉心指导，绝不会有我今天的英语水平。如今行走在世界各地，每当有人夸奖我的英语，我总会骄傲地告诉他们，我的英语是河南大学的老师教的。那一次的演讲训练和比赛经历，极大地提升了我的英语综合水平和应变能力。两位老师后来还分别给我们上了口译和文学课。我后来能够从事口译工作，进行文学研究，完全是因为在本科期间受到了两位恩师的启迪和引领。2008年5月，当我应中国社会科学院外国文学研究所之邀，被建国以后首次访问中国的诺贝尔文学奖得主 Orhan Pamuk 担任口译，从某种程度上实现了自己的口译和文学梦。我知道是母校和母校的恩师为我插上了梦想的翅膀。那次我演讲的内容是女童的教育问题，也是从那次开始，我慢慢有了自己的性别身份意识。2015年3月，我应邀到美国最大的女子大学 Texas Women's University 作为 Global Women's Month 的活动的主旨演讲嘉宾。我首先讲到的就是大学期间参加的这次演讲。1993年7月，我们大学毕业了。毕业前的一天，迷茫地走在甜香厅的小道上，迎面碰上了教我们英美概况的高继海老师。高老师告诉我，自己也要离开学校，去北京外国语大学师从王佐良教授攻读博士学位。听着这些话从高老师口中说出，顿时就觉得高老师陌生了，北外博士也太遥远了。毕业后的10年间，工作、结婚、生子，在华东师大拿到硕士学位，总觉得生活中还缺了点什么。其实我特别幸运，在华东师大期间，我的硕士生导师是我国著名的英美文学大师李富林先生的关门弟子刘乃银教授。高继海老师呢，则是另一位学界泰斗王佐良先生王公的关门弟子，因此常常有朋友们戏称，在学问上我绝对是名门之后。2004年9月，我再次回到母校，师从高老师攻读博士学位，重新回到熟悉又陌生的校园，一切仿佛都没有变，一切仿佛又都变了。其实变化最大的是自己，重返母校，再一次坐在课堂里，第一次觉得自己是如此的无知。
高老师上课讲的东西总是似懂非懂，专家的讲座也不是全能听明白。高老师仿佛知道我所有的困惑，总是鼓励我、支持我、帮助我，带我认识外面来讲座的中外专家学者。可以说，每一位专家都给了我他们自己意识不到的启迪和帮助。作为外语系的镇馆之宝，高老师是我专业发展道路上最大的缪斯。高老师也是知识分子的楷模，他本身就是一个传奇。从化学系的大专生，到英语系的博导，到开封市人大，同时兼任开封市人大委员会的这个主任，所以在学术上，在政治参与上，他都是一代知识分子的楷模。那年我在德国海德堡大学当代中国论坛发表演讲，席间观众问及中国知识分子的作用，我就引用了高老师为实例。不久之前，我的博士生还对高老师进行了访谈，知识和智慧的接力棒就这样实现了代际的传播。每次参观完博物馆，或许没有几个人能记得馆内的所有藏品，但每个博物馆都有自己的镇馆之宝，他们总是格外令人难忘。比如卢浮宫的胜利女神，比如大都会博物馆的舞蹈教室。望着日落大街上匆匆而去的车辆和三三两两的行人，我又不禁想起了位于黄河岸边的母校河南大学外语系博物馆的镇馆之宝，那些可爱的教授们，刘继俊老师、王宝彤老师、徐有志老师、高继海老师，还有很多很多别的老师，你们过去是，如今仍然是我们人生和专业道路上的缪斯，而外语系则是我们心中永远的博物馆。谢谢。北美禅。年底的时候，见天下鹅毛大雪，沸沸扬扬，把空中的尘埃和落叶厚厚地裹了起来。洁白的大地仿佛准备迎接西方人盼望的救世主降临。夜幕下，高悬十字架的教堂里传送出一曲一曲的平安颂。那天，我遇见了林，他清瘦的脸庞上镶嵌着一双乌亮的大眼睛。他从包里掏出几块糖说，抱歉得很，还没有请你吃喜糖，这就算补上的。我问他，你嫁给了那个开法拉利的公子哥吗？提他做什么？硕硕的儿子怎能入得了我的法眼？我有主的灵命，岂能陷到坑里？你猜怎么着？他老子给他贪了几辈子花不完的钱，以为把钱和人赚出国门就自由了，谁知道多行不义必自毙，最近刚刚给反贪部门收监了，他现在即使有家也不敢正大光明地回去。这种人和这种钱不配见阳光。我也不是自视清高，家传的规矩，勤勤恳恳做事，老老实实做人，错不了。我喜欢道，金钱诚可贵，爱情价不菲，唯有自耕耘心里面踏实。等我有了灵感，一定为你做一首诗。那太好了，看看我结婚录的像，激发激发你的灵感。林说着拿出手机找出一段视频，瞧瞧，新郎官只会群读书，结婚连一双新皮鞋也没买。看了一段视频，我知道林的婚礼十分简单。他穿着租来的婚纱，头上插着鲜花，新郎的西服穿在平日的便装外面，脚下的皮鞋确实是旧的。他们前后被几十个朋友簇拥着，一对金童玉女，可能也是朋友的孩子，张扬地走在前面。一把纸花被抛了起来，他们围着租住的公寓大楼转了一圈，然后一起在饭馆吃了婚宴。这样简朴的婚礼也许会被讥笑为寒酸，他们或许还要经过许多年的奋斗才能富足。
但我在林和她丈夫的脸上看见的，倒是来自心底的踏实和满足。我知道像林这样的年轻人，他们怀着梦想留学在异国他乡，就如同一粒刚刚播在异乡的种子，面临诸多的困境，但他们恰似那隐藏在地下的北美蝉，充满生命的活力。总有一天，他们会破土而出，唱出动听的赞美之泉，他们会过上富足的生活，那是欢乐踏实的生活，因为这是自己亲手挣下来的幸福。他们信奉天道酬勤。我仍然到处在换工作，为了生活四处奔波，不是过不下去，而是没有找到梦的现身之地。除了工作之外，一般过节假日，我足不出户，用文字编织着悲伤、欢乐、感动和激情。我常想，离家的人是幸运的，因为他们使出了自由的风帆。然而，离家的人也是伤感的，因为他们斩断了给予他们生命的蔓藤，身上残留着如泣如诉的泪痕。我们无论生活在哪里，心中都会有个梦，这个梦连接着与出生土地的一份血脉相连的感情。人生绝不是只吃一口饭、喝一口水那么简单，人类的生命必然是一件有意义的事情。如果生活没有意义，就没有人写诗和绘画，也没有人吃着黄连含着笑。有一则新闻报道说，北美蝉出土的那年，美国东海岸一带的公园里、草地上、树根下和大树上、行人的身上，到处攀着红眼睛的蝉，它们朝不虚发，争先恐后向上攀爬，整个空间响彻了爆下的蝉鸣，带给这土地异样一番风景。当地的居民仰望着它们，表示出惊人的尊敬。杰明是一只北美蝉，他吃土17年，实现了安家居乐业的三纲五常。陆文安是一只北美蝉，他为之奋斗的理由是物不得其贫则民。林和他的丈夫仍然是北美蝉，他们是喝了墨汁飞翔到北美的新生代。他们不同于杰明和文安那一辈人，他们会去教堂聆听救赎的福音，唱着哈利路亚的赞歌，他们很容易接受万花筒般的多元性。我知道他们是幸运的一代，因为17年时间，他们尚有多次机会唱响人生的赞歌。我也是一只北美蝉，受文化和道德滋养，我愿意把歌有思、哭有怀的梦想编织进流浪过的时空。杰明、文安、林和我等等，我们都是浪迹天涯的游子，虽然出离了血缘相依的轨道，但是我们并非异类，我们一样要在地下孕育成情，我们甚至在地下煎熬的时间更久，这造就我们具有北美蝉的独特性。每当我看北美蝉的视频时，我就禁不住唱起童安格走红的那首歌《把根留住》。多少面孔茫然随波逐流，他们在追寻什么？为了生活，人们四处奔波，却在命运中交错。多少岁月凝聚成这一刻，期待着旧梦重温。万卷成水，终究汇流成河，像一首澎湃的歌。一年过了又一年，一生只为这一天。让血脉再相连，擦干心中的血和泪痕，把根留住。我在打工和写诗上挣扎了多年，有了一点根须埋进了异乡的土壤。可是岁月这把锋利的剑，它常常斩杀着我和妻子对亲人的一份遥远的感情。多年前，慈祥的岳母在中国离世，我和妻子没能为她送终，留下心中永远的一块黑洞。还有一年，我回去祭拜祖先的坟茔，顺便接来年迈的父母，希望他们留在北美的土地上，但没有成功，
因为他们的根深深地扎在家乡，那里有祖先坟茔和养育他们一生的水土。那里的麦田里挥洒过他们辛勤耕耘的汗水，那里的土地上有他们一砖一瓦砌筑起来避风遮雨瓦房，那里有诸多晚辈流连走动在节假日里，他们可以听他们讲述来自四面八方的传闻和生活。他们为晚辈在事业和工作中的成绩而骄傲。我虽然没有把双亲留住，他们也没有要求我一定回归。他们是开通家长，他们为自己的梦想奋斗和持守。他们留恋出生的土地，心中觉得异常踏实。我父亲说，生活是理想的轨道，有怎样的梦想就有怎样的脚印。人生是一种追求，有人追求天长地久，有人在乎曾经拥有。此刻我终于悟出了北美禅的道理，可能就是因为短暂的拥有而异常的美丽吧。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张怡。题目是，诗歌的名字是《寂寞的小小玫瑰》。 Stephanie Lee， 加拿大，10岁。我是一朵另类的小小玫瑰，播种于精致的花园，凋谢了，逆反的红袍里，我的美丽在内心深处隐藏。我是一朵被遗忘的小小玫瑰，被所有人抛弃，我的泪滴闪烁着，如阳光下的钻石。我是一朵被憎恶的小小玫瑰，偏见令我如是，钝痛逼近我，一种心碎与悲伤。我是一朵寂寞的小小玫瑰，但我没有在绝望中放弃。我是这般独一无二，何必拿我与其他人相比。然后我再读他的英文的原版。 The lonely wee rose, I'm a gothic wee rose, sown in an exquisite garden, languished, repelling red gown of mine. My beauty is deep inside, hidden. I'm a forgotten wee rose, forsaken by everyone.My teardrops glimmer like diamonds in the sun. I am an appalled wee rose. Prejudice has made me so. A dull ache approaches me, an ache of pain and sorrow. I am a lonely wee rose, but I have not given up with despair. I am uniqueAnd should not be compared. 对，Stephanie，Joanna，请你站起来一下好吗？对，应该让孩子来读。应该孩子来读吗？他比较害羞，你站起来，让大家看看你好吗，Stephanie？好棒！给他来吧。这个第二首呢是很短的一首诗，它呢就是写的，其实就是描述的我在诗歌创作和这个经历和心路历程，因为我其实呢就是我们生活都非常忙碌，工作啊家庭啊，所以实际上真正能够花时间去做进行亲爱的诗歌和文学创作是时间很短的，所以我只有一些碎碎片片的时间，所以我实际上我写的诗呢大部分其实都在手机上用手指写的，用这个食指写的。那么所以呢下面这首诗就描述了这个写诗的这个情境和这个心境。那么我也是先读读这个中文。单纯如诗，愿我的诗单纯如清晨的日出，如绿叶上的滴露。愿我的诗单纯如天上的白云，如午夜的阵雨。我用修长的食指写诗，
在岸发送舰的一瞬，真清随师抵达彼岸的港湾。然后是英文的部分 Simple as a poem, Let my poem be simple as the sunrise in the morning, As the dripping of dew from the leaves, Simple as the white clouds in the blue sky And showers of rain in the midnight.I write them with my slender index finger at a click of the send button. Bring my true heart to the harbor across the wild sea. 那么最后一首呢，也比较特别。我写这首诗的灵感呢，是因为我画了一幅油画。那么就是这一幅油画呢，是我的一个课堂上的习作。那么它呢是它的特色是倒影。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它有灯的倒影，也有人的倒影。那么从文学上呢，我也发挥我的想象力。那么我就想象到了。联想到了这个恋人，这有一对恋人嘛，恋人心的倒影和泪的倒影。那么在2015年的时候呢，本地文艺界的一些朋友就是说，哎呀，张怡你写点异国恋的题材好玩哈。那我说好，我就写了一首诗。那么它的背景呢，我就是趁着这幅画呢，我就是用英国的泰晤士河畔这个场景来写的这一首爱情诗。那么我先读的中文吧。题目是雨中的恋人。雨中的恋人，平静的河边，我心因你满是忧郁。雨点落在小路上，倒影中满载泪水，从大海最深处奔涌而出。撑着一把白伞，我的蓝眼爱人与我同行。恩爱素月，今日即将分离，未来多年难忘这最后的热吻，在雨中，在泰晤士河畔。像是上钩的鱼儿，我努力把下巴朝上贴近你的呼吸，吸进我那盛开的茉莉清香，呼出混合着英式红茶的气味。我娇嫩的芬芳，你火热的双唇，请莎士比亚喝一口这融合东西的茶吧，愿他为现代的罗密欧与朱丽叶写首诗。我俩曾许诺相爱一生一世，你亲吻紧闭着的湿润双眼，那是雨点还是泪，不好断定，不好断定，直到你用心去细尝，有点咸，有点涩，饱含人生百味。我亲吻如你一般颤抖着的喉结，那是雨点还是汗，不好断定，不好断定，直到我用心去细尝，有点咸，有点涩，饱含人生百味。接下来是英文的部分。Dating in the rain, alongside this peaceful river, my heart is in blue, all because of you. Rain drops to the path like reflection of tears, tears gushing from ocean's deepest part. Under a white umbrella, walking with my love, my blue-eyed darling, for months we have been dating.Till this moment before separating. For years to come, I remember our last kiss in the rain by the River Thames. Like a fish on hook, I held my chin up towards your breath. Inhale pure fragrance from a blooming jasmine. Exhale blended flavor of English black tea with my scent.With your burning lips, offer Shakespeare's to take a few sips.
may he write another poem for the Romeo and Juliet of today, who promised to love till death be they apart. Kissing my closed and watery eyes, are those drops made of rain or tears? Hard to define, till you use your heart to taste, salted, bitter, and mixed with various spices. Kissing Adam's apple as it trembles like you do, are those drops made of rain or sweat? Hard to define, till I use my heart to taste, salted, bitter, and mixed with various spices. 感谢詹怡。有想申请入会的，请找我们的孙会长，要缴费的找蔡远志副会长。谢谢各位，谢谢大家。